Thank you.
所有的佛弟子，所有的现场的长辈们，大家好。那在这里呢，还没有开始之前呢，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师兄呢有捡到一个皮包。师父们晚上好，大家晚上好，我是叶根，也是今晚的幸运抽奖司仪。今晚将会有四轮的抽奖机会，奖品包罗万象。话就不多说，愿幸运之神降临，眷顾您。期待已久，让我们言归正传，看看今晚谁才是幸运之主。让我们邀请法师上来，为我们抽奖。好，师父抽奖喽。说接下来这个奖来是叫做电饭锅，可以上来领奖哦。台下拿奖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台下拿奖啊。我出了。他们可以再冲过一下。这个后面。00700，有没有人手上拿着00700？那边，好好好，上来上来，上来来对一下对一下，我们的工作人员就会对一下，是的话就。OK。谢谢大家，谢谢。节目的继续呢，马上为您呈现，那是呢来自观音文艺学院呈现舞龙舞狮，掌声鼓励。
表演，对不起，我脚痛痛到都昏了。大家好，所有的方丈师父们，所有的法师们，还有所有现场的师兄师姐，大家晚上好，吉祥，吉祥，阿弥，谢谢。也希望呢，今天晚上呢，所有的节目，所有的呈现呢，能令大家度过一个佛光普照的晚上。我们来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接下来呢，我们要以更热烈的掌声，掌声不断，来恭请我们这一位呢，在新加坡大家都爱他、尊敬他，而且也非常。非常的仰慕的一位呢方丈，他可以讲为我们不分日夜的劳心劳力的，总是为了众生，没有想到自己，总是为你们呢，希望你们快乐。所以呢，你看，我们再来给这些师兄们一个热烈掌声，好不好？谢谢我们观音师兄弟，谢谢。我刚才有看到一个人呢。他跌倒，他不是跌倒，他故意这样给你们看的，看到你们有多辛苦。来，现在呢，我希望大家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本寺的方丈，那是广生大和尚。谢谢我们的和尚，谢谢我们广生方丈上台来给我们致辞，还有来给我们开示。谢谢，谢谢。师父吉祥如意。哇，谢谢啊！玲玲真的把这个场面带动得很热闹，我们掌声谢谢玲玲姐。不敢当，不敢当。谢谢方丈，谢谢和尚。大家晚上好。我上年纪成年人比小孩子多嘞。我以为是这个是给小孩子的。我看一下，哇。没关系，我相信三十年前你们还是个也是小孩子，今天你们回来这边参加我。你记得我们以前大概三十年前都每年都做这个中秋晚会的这个庆祝，非常的。那我师父很喜欢小孩子，他喜欢看到很多小孩子来佛堂，所以呢就是我们替他做的这个晚会。因为现在机缘成熟了，我们也是。希望每次都能够做到的，这个晚会是大家聚在一场，感受个中秋的气氛，啊。那么我们谢谢我们这些义工们啊、团队们啊、参加演出的人，给他们一个大大的掌声。Hands on, hands on, 李明啊，他们怎么 hands on？ Hands on 啊，呀呀，师父，方丈师父，因为我的耳膜不是很好的，我的耳膜是24打的，有时打过来打过去，所以 hang on 是什么意思呢？假的，你比我更不要。哦，你要把节目 hang on 给我，对不对？是不是？我差点讲 hands up。hands up， 来，我们再来一个热烈掌声，感恩我们的和尚，谢谢我们的
广生大和尚，谢谢。谢谢，谢谢大家，希望啊，祝大家中秋节吉祥、健康、平安，谢谢。今天晚上是我们普觉乐园庆团圆中秋佳节赏明月，我们以再来一个热烈掌声，感谢我们大和尚。没错，谢谢。好，节目现在正式开始。下来呢，我们将邀请的星光菩提义工团侯立强居士演示移风双剑，掌声鼓励。担心，因为刚才你一直要耍过来，我怕你刺到我的脚啊。因为我吃素，所以哦，你吃素，所以很年轻。好，哦，吃长素啊。好，我们一句全部把素啃下来吃，来来，我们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感谢我们这位居士呀，吉祥如意，谢谢。好，你看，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年功。那我想呢，今天呢，我们没有要求什么，我们只要求呢，大家给最热烈的掌声来抚慰我们的
害怕的演出，因为每一个要 演出的朋友呢都是害怕的，都是紧张的，所以只有你们的掌声呢是最好的镇定剂。下来呢要邀请这一班呢，我看了很喜欢，因为他们天真可爱，他们称自己呢是善意光师体育会儿童武术。我们先把这些小朋友先请上台好不好，来先把他们请上来。好，请问你今年几岁？八岁。八岁啊，你要打武术你可以戴眼镜吗？妹妹你几岁？七岁。七岁啊，你七岁他八岁。OK， 你妈妈买错了奶粉给你喝了，所以你这么瘦小。你们练了多久？一年。你几岁？ How old are you？ 九。九岁。What's your name？ 王珍珠。王珍珠。王珍珠。你呢？对不起，他自己什么名他都忘记了。再讲一次。郑树。郑树，你几岁？九岁。叫什么名？汪明月。汪明月。汪明瑞。汪明瑞，你几岁？十一岁。十一岁，叫什么名？郑逸轩。逸轩妹妹，那你呢？九岁。什么名字？郑荣静。郑荣静啊，哇，你看起来好像阿北的架势。你呢？十三岁，陈浩然。陈浩然，好，谢谢浩然妹妹。好，我们这里七岁开始，然后你什么名字？唐浩宇。几岁？九岁。九岁啊，你看起来顽皮顽皮的哦。还有你，有头发站起来了。好，你几岁？十一岁。十一岁叫什么名？温灵旭。温灵旭啊，还有妹妹你呢？我选你。陈子彤。我问伊阿毛伊大到华语。那你几岁？八岁。八岁，你们今天要表演什么？武术。你们要表演什么？呈现什么 ？What are you what performing？ 好了，不要用讲的，我们用看的。好，亲爱的朋友，这班小朋友呢，他们很辛苦，为的是什么？只有两个字，为了取悦你们的开心。所以我们能够做的是什么？把爱给他们。你们的爱是什么？听听看。谢谢，我们来欢迎呢这一班呢，自称善意光善意龙师体育会的儿童武术，我报错了，好不好？来，再次掌声鼓励 ，Come on！ 谢谢。
非常感谢我们善意龙狮体育会的儿童武术。接着下来呢，我们将进行的第一轮的幸运抽奖，谢谢。来，看到我们这四位呢，年轻的师兄师姐们，来，先来自我介绍，你叫什么名字啊？于彤。今天要表演什么？我们要表演四首歌，然后这些歌都是我们自己创作的。哇哦，于彤，然后这位师妹呢？静卫，那准备了多久？准备两个月。哇，准备两个月。这位师兄呢，你叫什么名字？叫远洋。远洋。远洋呢？远洋。哦，远洋呀，待会你唱歌吗？待会有，等一等。好，那么这位师妹呢？燕语。呀，待会你表演什么？尤克里里。好，我们来看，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next we'd like to perform the music and song performance is by KMS Bright Youth Music Group. The first number they would like to bring for you, Close. The second one is Mercy. The third one is By Your Side. The fourth one, the last one is Compass. Once again, a round of applause. 希望我的按摩，爱听一下，不要不要跳回去啊！来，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这四位呢。师兄弟们呢，来跟你表演这四首英语歌曲。Carry on, come on, hang on.
for tonight is Converse. This is our newly written song, the newest song that we've written. So hope you enjoy it.歌曲这么年轻就可以踏进佛堂，是一个很大的福报，所以今天你们来到这里呢也是很大的福报。
那在这里呢，希望大家也来一起呢，祝我们的法师们、方丈们，还有所有这里的义工们，大家都怎么样？吉祥！大声一点，吉祥！吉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掌声鼓励！谢谢。原本呢是要抽奖，但我说抽奖把它搁后面一点点，好，先让这些呢比较年长的老人家呢先上台。那我想呢，乐龄其实我也是乐龄啊，因为我已经60岁了。但是呢，有很多还去后台说，来，我没有看过你，给我看看你。哎呦，上吊嘞，够真帅嘞一个。但是我觉得帅不帅不要紧，最重要要健康。是安怎会水？我跟你讲啊，来，我跟你分享，安怎会水？我以前结婚的时候一点都不水，差不多有90多公斤。医生说，你再吃下去，你没有心脏病，你来拆我的招牌。是后来我吃了6年的素，所以呢，样子就慢慢变了。所以我每天呢就照镜子，好像又美一点点。后天又吃素又美一点点，所以大家要不要一起来吃素啊？当然，吃素也要心态好。那你一定说啊，你又吃素，那为什么脚又跌倒？不是这样想的，是我们学佛呢，当然每一天都是考验，但是我觉得这一个跌倒并非没有把我打倒，反而是激发了我很强的自信心。我觉得我脚不方便而已嘛，我口又没有烂，身体又没有生病，所以我还是要战胜我自己，我还是千辛万苦想尽办法的爬上舞台继续表演给大家看。我拼命要求什么？我只是要让大家知道不要轻易放弃。有很多人，年轻人一点点想不开就要自杀，要什么？千万不要！你要知道，你的身体不是你的，你的父母给你的，你的生命也不是你的，你的生命是以前祖先传下来给你的。所以，我们有这个生命，我们真的要好好的休息。学会了佛法，人生真的很快乐。不相信，你每天来这里，你一定很快乐，而且你会越来越顺。下来呢，我们要邀请这一方呢很帅的乐龄人士来，我们以热烈掌声来欢迎这一方呢，他们叫做光明山星月乐龄大合唱。你好大姐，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71啊。哇，你看他的腰好像我的耳棍一样。你呢？59哈。你好，你呢？67哈。这位大姐呢？71啊。你看每个脚都很好。那位大哥呢？57。你的脉要这样。哪里听得到？后面那位大姐几岁了？73啊。哇，还这么美。你呢？72。59。你呢？啊，76岁。那么这位大姐呢？啊，72。所以你看，人生70古来稀。你看他们70岁还找到人生的快乐，来到这里要唱歌给他们听。在我的眼里呢，他们都是美丽的人，因为来到这里都是善心人士，好不好？71岁，对，来59岁，你要好好的向他学习。你看他71岁，你要减肥啊！好，来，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这边呢。星月乐龄团来给您带来大合唱，第一首歌我为大家带来的是什么歌曲呢？小白船。小白船你要讲啊，你整天摇来摇去，我哪知道你要坐哪一条船。来，我们再次以热烈掌声欢迎他们，小白船，谢谢。小白船，船上有
碰到我的意思就是什么？啊，要赢奖金了，要奖品，奖品错啊，奖品赢奖品了哦。说这一次呢，我们要邀请啊道明法师上来为我们啊抽奖，法师请。啊，现在我们要抽的是 LEGO Creator 啊，乐高玩具啊。号码，哇，这个号码很美，00339003339。分享一下，脚呢不好的时候怎么上下楼梯？听过上天堂下地狱，这是我不是我自己自创，是我跟一位呢台湾的专门脚科医师，他们研发了十多年的，我就照着他说自己的膝盖自己救。那他是一位女医生，他说我们如果脚痛呢，我用了他的方法，的确帮了我很多。什么叫做上天堂？就是上楼梯的时候，好的那一脚先上；下楼梯就是下地狱，坏的那一脚先下。因为他，你所伤的那一只脚都是挺直的，所以就不会痛。记得哦，上天堂下地狱，上楼梯好的脚先上，下楼梯坏的脚先下，好不好？这样你就总不会痛，完全不会痛，好不好？那希望大家喜欢。你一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打扮这样？像不像那种法师喇嘛？因为我来到这里，我才发觉到原来今天比较热。那因为热情如火，那我们在室外空气比较好，所以呢，我现在要唱这首歌。但是呢，今天也很感恩我们的方丈还有所有的师父呢。其实我来到庙宇啊，我来到庙大庙，尤其是这种大和尚大师父。在前面唱歌我都很害怕，因为什么？他们，我们又怕自己讲错话，又怕唱得不好，我又不知道要唱什么歌。但是希望大家可以给我支持，可以给我鼓励，可以吗？谢谢。玲玲是一位佛教徒，我是一位皈依五戒的佛教徒。学佛真的很好，因为学佛没有竞争，好坏你都接受，每天把不快乐的转念成快乐的，所以是一位很快乐的佛教徒。但是我觉得我来到这里，我还是要唱一首佛曲，我很久才唱一次，所以希望唱得不好的话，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多多原谅，你们 OK 吗？谢谢哈，因为，我要请这陈千远，我们在放一个锣。啊，这个大姐说这样放啊，你是叫我吊鸭子哦，阿妹唱歌就吊鸭子，你是咩啊？好吧，
下来呢，就为你带来这首呢，我曾经录过的一张专辑。那是 Uncle John 为我，那个时候因为我妹妹得了癌症，乳癌，当时候她打 chemo， 然后我就说，他们就说唱佛曲的力量很大，是可以治好病的，有佛法就有办法。所以他第一次呢得了乳癌，过了9年，这一首歌他也有唱，那就唱了两首，一首大悲咒，一首心经。但是呢，因为在打 chemo 的时候呢，他可以唱6个小时，因为一直记不住那个歌，所以就一直 repeat。但是我今天呢，我觉得来到这一个呢佛光普照的地方，我恳求呢佛菩萨呢能够保佑我妹妹，因为她是一个声音很美的一个人，但是忽然间声音没有了。我告诉她，你一定是讲错话，骂了很多人，讲了很多不该讲的话，所以声音把你拿掉。但是不要紧，佛菩萨都给人机会，从现在开始你要说好话，存好心，做好事。所以今天呢，我要唱这首歌呢，也是当时呢我录了这个佛曲呢，我把这个钱呢全部呢捐给事业，然后希望呢能够来换取呢延续他的生命。果然是如此。但是后来呢，因为他一直去外面，啊，现在也吃素了，但是因为去了外面工作，所以呢把佛法给忘掉了。所以现在再次的第二次，希望这一次还能够得到佛菩萨的谅解。希望因为他孩子还小，15、17，所以我现在唱这首歌，其实他的声音也在里面。那么也感谢你们这么爱他，给他这么多支持，好不好？下来，希望唱得好，多多原谅，多多包涵，为你带来这首《心经》。会痛就是因为不完美，没有把它唱好，希望佛菩萨能够谅解。我自己所造作业，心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一智所生，一切佛前求忏悔。心若灭时最遗忘，希望这一次呢好好的唱。那妹妹刚才有没有听到妹妹的声音？有哈，好，这一次唱一定要把它唱好。刚才那个是 rehearsal 哦，现在才正式唱。Thank you.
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也希望呢，佛菩萨能够保佑，让他能够唱回来。有朝一日，我跟他在这里再唱这首呢《心经》原版的。刚才是我原声唱，那么他的声音呢，我特地把它录下来。那也希望呢，因为他现在讲的话是这样，每天打电话给我，大姐你好吗？哦，哈、啊，哎，你住在台啊？哦，但是有比较大声的，所以当我听到他的声音，我满心的无奈。我跟自己讲，原来声音是会不见的，只要你做得不好，不够好，不太好，他把该有的都会拿走，因为你没有珍惜。所以呢，我们人一定要珍惜当下，当你呢知道了，你才会重新再来。所以希望大家佛菩萨都给绵绵一个重新的机会，再来一次，可以吗？如果可以的话，希望大家来一点掌声给他鼓励，我相信他也在看，谢谢。原本我是唱一首，但是你们要不要 encore？ 如果要 encore， 我就多唱一首。encore。真的要，但是我唱，你们也要跟着唱啊！我唱阿弥，你们要唱陀佛，可以吗？可以。你们唱，然后我再 echo。阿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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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
就不信了。你明天呢早上起来看镜子又年轻了几岁了。好的，你好大姐。哎呦，鬼不晒啦，这个不登鬼晒跌落鬼晒压累啦。没有酒红纸我们拿去丢掉的，我们只是看里面的纸而已。谢谢。啊，对对对，你买 CD 哈，啊，对对对对对对对，你很喜欢啊，这样子好不好？独乐乐不如众乐乐，你给我的钱只有一个福报，但是如果今天呢，这一点点钱呢，说不多也多，因为没有钱的时候这很重要，我们把它投进我们的功德箱，让你全家都有功德，好不好？这样子好不好？可以拿一个桶给我吗？如果可以的话，如果要听我唱歌，大家都来做一点事，可以吗？可以哈，有没有？有没有桶？要拿一个桶，要去哪里？你不要去到 JB 拿那个桶啊！啊 ，plastic 也可以了，好不好？你们准备，那我就唱歌给你们听。那将你们所有的钱，今晚我们都一起来集福报，好不好？好哈，你们自己看的哈。你要存一点钱，等一下坐 taxi 回去，不要全部给我，没有钱坐 taxi 回去啊。但是你如果走路回去的话，婆婆萨一定会保佑你。有没有东西可以放？好的，下来呢，我们就带来这首呢 ，Hokkien 歌，好不好？哦，谢谢你的供养啊，谢谢。啊，就放在这里，大家自己供，佛菩萨就在前面，所以你所做的善事，佛菩萨都有看到，好不好？啊，不用让我知道，刚才那个不见钱包的已经拿到，哇，我砸空，来。哎，奇怪，我问我记得手。好，你们跟着来，好不好？好不好？大家一起来。一起来做三次，在佛菩萨面前，今天是，哎，那边的钱放进去啊，啊，来，啊，这个哦，啊，来来来来，哦，来放出去一点，阿弥陀佛，来放出去，哎呦，谢谢你，啊，谢谢谢谢谢谢，哇，我这么高这么高，太好了太好了，来，我们现在来这首花艺的后来。小朋友哈，自己哈、哦，很好，祈福报来，为您带来这首呢《花溪酒后》，谢谢。有吗？有吗？哎，把你号看一下吧，《花溪酒后》。呀，谢谢，来，不是给我钱，跟福报，那你自己点灯。人生没有十全十美，青春没有十全十美，人生没有十全十美。人生海海，江苏要龙要盖，无锡呀亲戚，无锡亲菜，有人讲好，一定有人讲歹，那卖想遐多，咱生活较自在。规工嫌车无够大，嫌厝无够大。咸菜煮了无好吃，咸某烧歹看，驶过火车惊人偷，大厝歹庙造，食甲伤好，惊血压高，水管滴乱走。嘿，人生有道，好亲像在佚佗，有时也烦恼，有时幸福。问我哪有够，我来为啥反驳？其实无骗多。人生没有十全十美，朋友没有十全十美，青春没有十全十美，人生海海，江苏有龙。
亲戚，不是凊彩。有人讲好，一定有人讲歹。那莫想遐多，咱生活较自在。规工嫌车无够怕，嫌厝无够大，嫌菜煮了无好吃，嫌某相歹看。也感谢你们对佛菩萨的尊敬，也脚痛也不管他了，跳舞了。
我们邀请的这一班呢，将跟我们演出下来的这些师兄师姐们的精彩演出，我们要赶快来给他表演。不好意思，我占了太多时间呀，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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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哦，赶快看表演哦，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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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恩哦，谢谢。将邀请的善意容师提会为大家呢呈现这一段的竭力鼓舞，所以呢也希望大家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善意容师提会为大家呈现这个我们新加坡也是我们华人传统文化的一个传承，竭力鼓鼓声让人家能够觉醒，鼓声让大家团聚，鼓声也带来欢庆，鼓声也带来和响。所以希望呢今天呢大家晚上在我们这一片呢欢乐和响欢庆之声呢来共度这一个夜晚。谢谢所有的演出的师兄们，也感谢我们善意容师提会所有的师兄师弟们马上为大家呈现这一段的竭力鼓舞。
意思，没有礼貌，穿到这样这么少哈、哦，那是因为太热了，我里面都发痒了，所以希望能够原谅。那我想呢，接下来呢，今天晚上你们大家看得开心吗？水洗吗？法喜充满吗？呀、yeah, ，我们再来一个热烈掌声鼓励，掌声不断。因为呢，现在这一个时段呢，我们将邀请呢本次的方丈，那就是我们广深大和尚，还有呢跟光明的青年团一起来献上一首歌曲，叫做《笑看红尘》，好不好？师父唱歌都有意思的，《笑看红尘》。还有，师父怎么可以随便唱歌？桶再给我拿来。我们现在就是共生的时候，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的大操，谢谢，可以吗？可以吗？小心，小心，呀呀，谢谢，好 ，ready， music。何时我们要瞻仰师父，瞻仰大和尚，谢谢你的大超。Oh,
上，难得你今天呢，大开佛口，他们都是我们未来佛。那也师父呢，希望师父可以讲几句话，来跟所有在座的众生呢，三句就好，开示一下。突然间想到我们拜佛的人呢，就是心地呢要低要善良，哦。刚才明明唱的歌就是欢喜就好，是吗？就是没有完十全十美的。那么如果没有十全十美，当每个人有错的地方，啊，错的地方我们可以改，可以原谅，最终是要改。我们只原谅人家不改，他重复的问题呢，我们还是要惩罚。所以这个成佛的就是个人的因果了。所以从佛这个佛教里面讲啊，就是相信因果，像心地要善良，最重要是最基本的。佛教的思想是慈悲，慈悲还是慈悲？谢谢。感恩广成大和尚。我想今天来到这里的都是慈悲为怀的善男子善女人，那师父呢都是我们的未来佛，他是来助长我们的因缘，来助长我们的佛缘。所以呢，大师父要选了一首很好的歌，叫做笑看红尘。这是什么事呢？我们笑笑就把它带过去了，不要放在心上，不要留在心里。别人对你不好没关系，因为呢，他对你不好是你前世欠了他，今世还给他。我们还是要开笑，开开心心的迎接了我们的人生。所以下来呢，就为您带来这种呢，笑看红尘，掌声鼓励。
曾经因我解除烦恼。是苦也好，是福也好，放下执着，不再迷惑，广爱宽容，无畏无我，自然解脱。逍遥难过，自在的活，是每个心最快活。那今天呢，普觉呢，燕园庆团圆呢，中秋赏明月呢，我们有下来呢，我们先把师父要抽奖，对不对？好，那由刘玲玲呢来担任的最后一场的抽奲，因为我刚才前面的没有做，是因为我没有办法站太久，我怕站累了，后面的场撑不住，所以现在佛菩萨保佑我，所以呢，我做最后的来，希望 lucky draw 啊，抽到你。跟你说声谢谢，没有抽到你没有关系，我今天已经把开心送给你了，好不好？好不好？谢谢。好，以下的幸运号码是看00064 00064 00064 0006400064啊！哇，大姐你嚟啦，快啲啦！中奖啦，开心啊！他不是，他65 ，sorry， 不可以，要64，要看好好。OK， 有没有？64000064，空空空，六四有无？几声？不要紧，那无，等下你再来补一下哦。我们先抽第二个，来。另外一个号码是01134 01134 01134 01134空003401134高松三珠三度地噶，哇！我印度话要出来，我卖去了，有吗？对吗？00014哎不，01134讲错了，01134那个是什么？哦，00134啊 ，sorry， 少一个不对。来，谢谢。好，谢谢，谢谢呀。谢谢。下来号码是00716，要 watch， 不是那个 watch， 要 watch。00436 004360043600436有吗？有的话你招招手，我们就等你，有没有？好，来来来来，00436，00436，好，谢谢。好，来，下来是00221 00221 00221 00221，对，他的呀，谢谢。有吗？00下来是好好，你拿给他可以。下来的号码是01379 01379 01379 yeah， 谢谢。哇，这个身材跟我差不多啊，要运动一下呀、yeah。 好，下来013什么01379，来上来啊，上来，只要是你的号码你就上来，赶紧上来。哇，感恩，谢谢。中了什么？中了什么？ Game 啊， Game 啊，哇哇哇哇， Camera， 哇哇哇，一老北京花戏啊，耍灯厨啊。来来来，下来是00553 00553，哇，这是什么东西啊？吸尘机啊，萝卜的吸尘机啊，这个很好的，这个萝卜去到高热它就会给我删了，因为它有课嘛，它会给我删了。零零
0053有吗？00553 00553 00553有冇啊？00553如果是你，俾我哋一个手势，咁我哋知道是你，系咪啊？有冇啊？可以吗？呀，唔该晒，有哈，00553好，我们抽下一个，好，下面一个是01190 01190。有吗？有。01190号，恭喜你，慢慢走，慢慢走，没事，慢慢走。你脚不好的话，慢慢走；脚不好，慢慢走啊，慢慢走，不要紧。01190，对，01190，谢谢哈。电视机呀、啊，大姐，你看你脚不好，还拿电视机呀、啊？你看。脚不好未必是不好的，脚不好是帮你消业障 ，OK？ 哇哇，你看那个电视机还比他。下来还有吗？没有讲了。这个是最后一个吗？林亚亚，来来来来来，你是最后一个哇，因为他穿红色的，很 lucky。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是白卡啊，你是右脚，我是左脚，像我们姐妹花，叮咚叮咚，没有关系，佛菩萨保佑你呀，广深大和尚，我不知道是最后一个奖，来，我们拍个照留念。今天晚上，我们先来一个热烈掌声，感谢我们大和尚，还有感谢我们在座的所有的法师们。他们都是我们的未来佛，谢谢你们，也非常感谢呢这里的每一寸的草地，让我们众生来到这里呢结缘结福报，在这里感谢大家，来到掌声不断，我们庆中秋普觉夜圆庆团圆中秋佳节赏明月，到这里呢也圆满的结束，来跟大家谢谢我们音响，谢谢我们表演者，谢谢我们义工，谢谢我们的所有师姐师兄们，谢谢，等一下我们帮你搬回去，谢谢大家，没有中奖的朋友我们也给你中了开心的一夜，谢谢大家，也非常感谢大家，广上无缘，晚安，再见，谢谢谢谢谢谢。